再来看台中的警方最近咧处理一件民众检举违规停车的案件，一个姓陈的查甫人赶来刹车，警察感觉讲伊表情怪怪，后来伫伊的车顶看到一台细台的棚仔，佮超出24包的毒品加皮包。专案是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。本所原检日前处理一起大楼前的车辆违规停车案件，那过程中，那个驾驶他急忙从大楼跑出来要挪车。那跟我们警方的交谈之中发现该名驾驶支吾其词，那眼神不断的闪烁。那在该名驾驶的同意下，我们警方检视他车内的物品，车内副驾驶座的置物箱内发现毒咖啡包24包。那出验后呈现第2级毒品的阳性反应。那全案我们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调查侦办。警方表示讲，这个查甫人是讲，因为伫夜市卖物件，所以才有炸棚仔24包的毒品加皮包伊本来讲是朋友寄的化妆品，也毋过警方检测发现讲，其实是毒品安非他命。警方嘛查出讲，这个查甫人有毒品的前科已经移送法办了，会个继续来追查毒品的来源。